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鹤野。好了，我画完了。我画的是碧晨姐，太阳从东边升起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小时钟，就是7点，就是早晨嘛，晨，然后是碧晨姐，因为她唱情歌唱得很棒，我想和碧晨姐的声线啊有一次碰撞，我很期待。我觉得能学到很多，对情歌的处理对我非常有帮助。天作之合，先声夺人，天赐的声音第4季即将开播，4月28日锁定浙江卫视，我们不见不散。